这个不是在这边，来我教你啊。这个不是这样吗？好，原来是这样。它这个好科学。可以压下来。压下来就行了吗？压紧。压紧，然后第二次穿又要这样，它才不会穿到重的，才会交错。好。这个编织出来就是草席吗？草席，我们小时候就睡这种草席了。哦。大哥，我发现这个房子都好复古啊！这些老物件都是从哪里来的？是您家里的吗？有些是我们自己家里面的，有些是从村子里面一家一户收集来的。哦。因为我是一个70后的，所以说我们从小就是有这种住这种木屋长大，所以说就有这种情怀嘛。大哥，那您家是哪儿的？我们家在大学山乡大爱坊村。我们这个除了我把老房子搬下来以外，想把我们老家的一些老味道也搬下来给过往的客人来品尝一下。那就是您儿时经常吃的菜。这就是真正的那种原生态的那种啊，就是无公害绿色食品。绿色食品。对，哦，好。那待会儿您能教我做一下吗？你们儿时的菜。等一会我教你做，然后做出来我们一起再品尝啊。好。这个是大爱坊一家一户喂的火腿，不喂饲料。农户家里面的猪火腿。对，自己杀吃那种，他们吃不完火腿就拿来卖了。那我们今天用这个火腿制作什么呢？拿来炖鸡。我们这种原生态的火腿是不需要什么烹调技术，冷水下锅，加上我们的春锦草。这个是我们大爱坊后山有那叫青龟，也就是野生当归啊。